在湖南的凤凰古城，现在已经到了夜晚，我是在江边的酒吧街上。这个江名字叫沱江，凤凰古城也是沿着这个沱江。而有了一个古城，可以看到远处的山上有一个塔。这边呢有两个非常窄的小桥，两边的行人可以通过这个桥走到对岸去。天色已经很晚，所以看得不是太清楚。刚刚我也是从对岸沿着这个桥走过来。隐约可以看到江边的古城墙，这个是真正的古城墙，这边呢是古城楼。酒吧正好是沿着这个两边修建的，非常非常的热闹。这个是在凤凰古城。